盐埕警分局五湖四路派出所员警日前于河西路爱河河畔时，见一位热心民众牵着一名嚎啕大哭的男童。该民众向员警表示，男童于人行道徘徊且不断哭泣，请求员警协助寻找家属。员警申报该男童酷暑难耐，遂将其抱起带至阴凉处休息。男童起先仍嚎啕大哭，经员警安抚，男童的情绪才平稳下来。约莫20分钟后，男童父亲看到小孩在警方照顾下相当感激。经了解，林男当时载着妻小到爱河畔逛市集，因当时人潮众多，不慎与儿子分开，回头寻找时却不见孩子身影，便心急地在周边寻找，所幸顺利将小孩找回来，并林男并相当感谢员警的协助。